听你们讲哦，到时候那个什么端午年假，如果他要说要放假后，我们这一班应该还是不会放。听你们讲哦，好，因为快要期末考了，不可能的。好，你们一定要把礼拜六那一天，你可以礼拜四、礼拜五出去玩，就不要礼拜六出去玩，知道吗？好，你知道端午年假放几天吗？4天哦。你就礼拜六不要出去玩，你可以礼拜四、礼拜五、礼拜天都可以出去玩，就礼拜六不要。我绝对不会放，知道吗？其他班可能会放，但我不会放，我想不到。因为这样我们可以早一点办好复习，知道吗？会开吗？会啊，会开。礼拜六，因为高三绝对不会放啊。高三不放，那代表我也不可能放，是吧？补习班有开，我就是要上。我们之前不是有一次也是这样子，对吧？有一次连下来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不要自己给我自动放假啊！对吧？我先警告你们，一个人看一下，不要自动给我放假。赶快来！好，我稍微讲解一下，这边超简单的哦。有没有是看不懂的？地理打岔，不要理他，就跟我一样打岔。我不会考这个东西，我不要补上，不要挖洞。然后或许下礼拜就会发那个段考复习本，好，可能下礼拜就会发，因为我下礼拜要交到41了，段考考到42了，好，所以快要结束了嘛。早一点交完，早一点段考复习，跟你们是最好的。来看看这边呢。OK， 来看什么叫独立事件？来看这边，从这一句话出发 ，P B A， 这是什么意思？在发生 A 的条件下，我要求发生 B 的几率 ，OK 吗？然后你注意看哦，如果这个会等于 PB， 来看看这边，在发生 A 的条件下，我要发生 B 的几率会等于发生 B 的几率，那代表 B 跟 A，B 会不会受到 A 的影响？不会，所以代表 B 跟 A 不会受影响的话，代表两个独立 ，OK 吗？好，这就是独立事件的意义。好，再说一次哦，在发生 A 的条件下，我要求发生 B 的几率跟发生 B 的几率一样的话，代表 B 不会受到 A 的影响。B 不会受到 A 的影响，就代表两个是独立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先帮我把这个用荧光笔画起来，我上面好像有写这个哈，这句话画起来哈，这个。画起来哈，这是那个独立的原因 ，OK 吗？这个画起来。那现在来了，我来推导这个给你们看。为什么只要 A 跟 B 独立的话 ，A 且 B 就会等于 PA 乘 PB？为什么？好，来，我从这边去推。来，中国回答我哦。分母是多少 ？PA。分子嘞 ？A 且 B， 然后会等于什么 ？PB。把分母乘过来，所以我就可以得到 PA 且 B。就会等于什么 PA 乘 PB， 所以这个今天的第一个性质，让我把它背起来。只要 A 跟 B 两个独立的话，那 A 且 B 的几率就会等于 PA 乘 PB，OK 吗？好，只要独立就会有这个性质，要记起来 ，OK 吗 ？OK 好，来接下来，如果今天三个事件都独立的话，那 PA 且 B 且 C 就会等于什么 ？PA 乘 PB 乘 PC，OK 吗 ？OK 啊，那接下来3跟4很奇怪哦。3跟4不好意思哦，我都写证明哦，我都写了，但我不教证明，你自己有兴趣我去看。来，还有看这边，第3点，如果 A 跟 B 独立的话，那 A 的外面跟 B 也会独立 ，A 跟 B 也会独立，那 A 跟 B 的外面也会独立 ，OK 吗？那两个的外面也会独立 ，OK 吗？这个是范例几的证明哦，你们帮我注意一下，这是范例6的证明，范例6我帮你们证明，帮我抄起来，你们回去看，不会考。就要把它当成一个性质背起来，除非你学校有教，你再把它记一下。好 ，OK 啊。范例6的证明就在证明这个 ，OK 吗？来，接下来看第4点。如果 A、B、C 独立的话，那 A 的外面 B、C 也会独立 ，A、C 跟 B 的外面也会独立 ，A、B 跟 C 的外面也会独立 ，OK 吗？那甚至2个 prime 也会独立，3个 prime 也会怎样独立 ？OK， 证明是哪一个？应该就是范例7了哈。来，第4点的证明写在范例7。那这个如果你有学校有教的话，你就稍微学一下；没有的话，把它当成一个性质背起来。我看他学校有没有教，还是直接说这个性质而已，还是完全都没有说。
来看第六点，第六点帮我打个星星，最重要。等一下我会做一题那个什么师大附中的段考，那就会考这个，然后它出来多重选择题哦，所以有一点点难度哦。好，整个这里面的空格里面，除了第二点比较重要以外，接下来就第六点最重要。还有看这边，第六点有第一个跟第二个嘛，哈。OK 啊，如何判断 A 跟 B 独立？如何判断两个事件独立？那这个非常简单，这个也是最容易考的。去年的数理、社会组也是考这个。来，条件帮我写一下，只要去看这个会不会满足。空格连起来，只要这个成立就是独立，不成立的话就不独立，不独立叫什么？叫相异 ，OK 吗？好，相异事件。帮我把空格标起来哈，然后我这里就写独立跟相异，独立以外的就叫相异 ，OK 吗？然后第二个重点啊，不要打星星啊，如何？不想写了，判断 A、B、C 独立，三个事件的独立要怎么判断？然后有两个条件，用红笔写哦。上面这个应该没有问题，下面那个就会有问题。OK 吗？OK 吗？来啊，如何判断三个事件独立哦？两个事件独立非常好判断，只要判断这个式子有没有成立，那就是独立；成立就独立，不成立的话就是没有独立。那如果三个事件的话，第一个也是要这个 P A 且 B 且 C 要等于 P A 乘 P B 乘 P C。来，第一个抄起来。OK 啊，一定要满足这个条件，但是满足这个条件不一定是独立哦。等下范例也会说这个东西。要两个同时满足哦，还有什么 A、B、C 两独立，这两个条件同时满足才是独立事件。帮我用红笔写哦，考试前要把它记起来。三个事件的比较麻烦哦。那我们等一下来验证这个。范例一就是在验证。就是在讲这个东西，所以我们用范例一来说明。好，那一样找几个同学来自己做做看嘛，哈。好吗 ？OK 吗？好，先抄起来，等下再来解释为什么这两个都要同时满足。范例就在说这个东西。好嘞，现在我们来看范例一啊。好啦，来我看那个掷一个公正的骰子，铜板两次，说错是铜板两次哦，铜板就只有正面跟反面。A 表示第一次出现反面的事件，所以你们帮我写一下 PA 就等于多少？第一次要出现反面的几率是多少？1/2，来帮我写一下 PA 等于1/2。OK 啊，那 B 是什么意思 ？B 表示第二次出现正面的事件，所以 PB 几率是多少？是不是也是1/2？帮我写一下1/2。然后还有一个 C 哦。OK 吗？来看一下 C。C 代表什么意思哈？两次里面有一个正面，一个反面，那所以 PC 的几率是多少？PA 是1/2嘛 ，PB 也是1/2。来 PC 呢？这种题目超多种解法，像中国用我之前讲这个1/2，然后1/2的一次方乘以 C 取以1/2的一次方，1/2。有没有？之前有讲过这个，然后两次里面选一次是正面，那正面的几率就1/2的一次方，那另外一次就是反面，反面的几率也是1/2。之前有讲过，32一开始有讲过，你也可以用最基本的那什么拉普拉斯古典几率2的2次方，然后正反跟反正。
因为这题目太简单了，所以是2种，所以也是1/2。看你要用哪一种，你自己决定。那不管怎样 ，PA、PB、PC 都是1/2。OK 啊，那第一小题我说，然后2跟3找人来回答，那4我说谎。听一下啊。OK 吗？第一小题它叫我判断 A 跟 B 有没有独立。那张文新我刚刚讲过，要判断 A 跟 B 独立的话，只要满足哪一个条件就是独立。这一条清楚 ？PA 且 B， PA 乘 PB， 只要它们之间是一个等号的关系的话，那就独立了。那现在来帮我看一下 ，PA 我们刚才算出来是多少 ？PA 我们刚才算出来是1/2，PB 也是1/2，所以右边这个是1/4哦。那我们来 check 一下左边这个。先不要抄，先看这边。你看啊、左边这个叫 A 且 B 什么意思？第一次要怎样？反面。第二次要正面，所以几率是多少？原本是2的2次方。第一次要反面，第二次要正面，所以几种情况？只有1种而已，所以这个就1。那请问有没有等号有没有成立？有，所以来 A、B 独立。那你们帮我验证第2小题跟第3小题。帮我验证一下哈，我不让你们上来上面做，你们在下面验证。然后第4小题交给我，我先上去跟柜台讲一下。OK 啊，我已经讲了哦，我已经跟大家讲了。然后你们看看第2小题有没有独立？第2小题那个什么 B 跟 C 有没有独立？有没有？
有，所以帮我写一下 B 跟 C 也独立。有没有人不会？不会我可以写哦。OK 吗 ？OK 哦 ，B 跟 C 也独立，因为 PB 且 C 也会等于1/4，然后 PB 乘 PC 也是1/4，所以也是等号，所以 B 跟 C 也独立哦。OK 吗？所以第二小题自己帮我写一下，也是独立。然后第三小题哦 ，A 跟 C 有没有独立？有。PA 且 C 的几率也是1/4哦，那 PA 乘 PC 也是1/2乘1/2也是1/4，所以注意哦 ，AB 独立 ，BC 独立，然后怎样 ？AC 也独立，前3个都独立哦，帮我写一下答案，不想写就算了，就直接写独立哦。然后现在重点是第4小题，来看看这边，他问我说 ABC 有没有独立？好，第4小题。那我们先去确认一下这个式子会不会成立。然后这里是 PA 乘 PB 乘 PC， 来看看这边 PA 1/2，PB 也是1/2，PC 也是1/2，所以右边这个是1/8 ，OK 了。然后左边这个哦，注意看哦 ，PA 是什么意思？第一次要反面，第二次要正面。C 的话是正反各出现一次，那就代表第一次反面，第二次正面嘛，交集就这样子嘛，所以这个几率是多少？1/4。来，等号还是不等？不等，所以 A、B、C 不独立。不独立的意思就是相依，这个名词看学校有没有讲？哦，独立以外的都叫相依，你自己看学校有没有讲过这个名词 ？OK， 好，来抄起来。所以要帮我把下面那个打星星哦。打星星的用荧光笔画起来哦。这种段考会考除了那个是非题或是多重选择题。什么结论？你看哦 ，A、B、C 两独立 ，A、B、C 两独立的话，代表 A、B、C 3个会独立吗？不一定哦，对吧？所以帮我把那个打星星的画起来。哦，这个或许会考在多种选择题，要么就考在是非题，对吧？要把它记哦。好，然后范例2我教，范例3找一个同学上来上面做，好吧？不要小看这种题目哦。去年的社会组就是考范例3那种题目，所以范例3打1颗星。然后刚才错一个是中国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所以等一下是欧的上面做。然后我先教，你们先看一下题目，看懂不懂？他给我一个表格哦，然后表格是男生、女生、高1、高2、高3，来，帮我讲一下。这个是男生高1、高2，来，高3。你们先帮我把这个填多少？帮我想一下，这个填多少？3、6。20。来，你们第一个先帮我算总共几个人，不要乱算，我像昨天某人就给我乱算，害我一直算都算不出答案。先回答我，高1、高2、高3总共有几个？就把它全部加起来，然后会有 x 了，好不好？帮我加看，不要乱算哦。昨天有人就害我一直奇怪怎么算不出答案哦。103加 x， 昨天有一个文单算101加 x， 害我一直算都算不出答案，好吧？来，你们看下题目哦 ，OK 吗？所以全校总共有103加 x 人。那你们帮我把关键字画起来，好了，快点哦。他说 A 代表高2 ，B 代表女生，那他希望 A 跟 B 独立，帮我把 A 跟 B 独立画起来。他希望 A 跟 B 这2个事件要独立，那我们刚才有讲过来，欧的回答我，如何判断 A 跟 B 独立？只要满足哪一个条件就是独立，且 B， 那会等于什么？就这样子而已，只要满足这个条件，就是一定就是独立 ，OK 吗？可以理解吗？那现在来了，好吗？我要说了，从全校103加 x 人里面抓一个人出来，然后题目有说抓一个人出来，任选一人，我要取到 A 且 B 的几率是多少 ？A 代表什么？高2
B 代表什么？女生，高2的女生的几率是多少？好，全班总共103加 x 人，我要抽到高2，然后又是女生的，高2又是女生的有几个人？20，所以这里就20，然后会等于来103加 x， 这里分母都是103加 x 嘛。A 代表什么意思 ？A 是代表高2，高2有几个人？来，张博清回答我，高2几个人？50，所以这叫50。然后张国勋 PB 呢 ？PB 代表什么意思？女生有几个女生？20。啊？20。3个都是女生哈，你看25加 x， 然后你们自己回去算，我把这个差点砍掉，可以消掉一个分。哦，偷看答案哦。27，抄起来吧，非常简单的题目。OK 啊，去年的社会组就是考这种题目，是吧？然后我先画表格，等一下那个order只会上来上面做，其他人自己在下面做那个范例3，但是有些人会卡住，所以我等一下稍微给个提示哈。来啊，这个表格哦，也是分男跟女，还有本国人跟什么外国人哈，男跟什么女，然后有什么本国跟外国，然后这里是50、40、70、20，那你们先看下题目，然后我的准备上来，拿着书上来。然后先把题目看懂。你那个范例4也要打1颗星，3跟4都要打1颗星。题目看懂了吗？他说为了要让什么关键字哦，要帮我圈起来哦。他说要裁员，而且只裁哪一种人？应该有说外国男生，所以来啊，先帮我补一下表格。我只裁外国的男生，所以假设裁 x 人，所以就外国男生增加70减 x， 然后一样，我先帮我算总共有几个人。帮我把这个括号写起来，过一些。题目看完了吗？我要给个提示哦 ，OK 啊。他说要让什么跟什么独立，帮我看下题目，什么跟什么独立？性别跟什么？国籍独立。那怎么做？性别随便抓一个性别出来，国籍也随便抓一个国籍来，order 你来决定，我们就让 order 决定哦。性别你抓哪一个性别？随便，男生，国籍呢？本国 OK 啊，所以我们就。因为他要让性别跟国籍独立，性别抓男生，我们全班统一啊，反正算出来答案都会对哈。国籍抓本国，然后你这里帮我写会等于什么乘什么哈，那你自己做。没错哦，会等于 P 男乘以什么 ？P 本国籍。那现在来了，从180减 x 人里面抓一个人出来，要抽到男生，而且是本国籍的几率是多少？所以来，我的回答我左边那个就写多少，其他人自己算啊。分支段，没错哈，然后等于右边。男生哦，男生哦，哈。你跟张博勋一样哦，男生呢？男生确定是120个人，来，张博勋说一下，男生有几个人？啊，男生他9个120减 x， 他自己跑，张博勋，没错啊，就是这样子。比如说报考了，还是要自己跑？我觉得有可能啊，我都跑过来这里。OK， 然后 order 先帮我把分母消掉一个，然后把后面那个分母乘过去，然后爆开自己算嘛。
这还要我帮我答案？才不要，这一题很好算，自己算好不好？不要算错哦。这个要写这个，这个要写这个。有人算出来45哦，中国人算出来多少？45，算对了，答案45。不想算就抄答案。OK 啊，欧德回去把它抄一抄。算对了，好，45。就是你看，你们发现这本书我们已经快要教完了，所以你发现好简单哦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这个很简单，所以期末考真的要考好，而且尤其是上次考不好的同学，期末考一定要扳回一城，对吧？对吧？来，好的话翻面哦。范例5颗星哦，师大附中出来的错，多选题哦。我好像这个附答案，对不对？谁有附答案？你们自己看看哪个选项看不懂，我都可以帮你们解释一下。先等一下，好了，还没写完。里面有几个选项我刚才已经有讲过，我应该很清楚。但是有几个选项比较专，我会跟你们解释。好吗？范例8我教，范例9要找一个人上来上面做。范例9这样子，范例10，范例10是那个张国勋，范例11吕巧，然后范例13那个张国旗刚好录音。我们今天至少就把范例13教完就好了。至于后面那个什么射手那种命中率那个，那下次说也可以。就范例14那不知道。还有好，一选项这个我等一下会说。一选项，一选项问的好 ，OK 好。来，我们先看 A 选项的问题。我刚刚讲过 ，A、B 独立的话，那 A 的外面跟 B 的外面就 A 方跟 B 方会不会独立？会哦，好，A 没问题。B 的话哈 ，PB 啊 ，A 问 APB 的话，代表 B 会不会受到 A 的影响？不会，所以 A 跟 B 都独立。OK， 来 C 的话，对还是错？错，要满足2个条件哦，还需包含两独立哦 ，OK 吗？所以 C 也是错的。猪，对还错？错在哪边？有没有人可以回答我？错在哪边 ？PA 或 B 会不会等于 PA 加 PB 减掉 PA 乘 PB？ 错是什么 ？PA 且 B 哦，把后面那个改成 PA 且 B 哦。除非题目跟你讲说 A 跟 B 独立这一句话才对哦，但他没有说。来，一选项问得好哦，这么东西问得好，要抄哦，只有一选项有式子哦，其他都是概念而已哦。他说 A 是空事件，我要去 check 一下 A 跟 B 有没有独立，所以就是一样去看这个条件有没有满足来。东西 OK 吗？我要如何判断 A 跟 B 独立？我只要去 check PA 且 B 会不会等于 PA 乘 PB，OK 吗？那现在来了 ，A 是空集合，所以 A 的几率就是多少？0乘以 PB， 所以左边就是0乘 PB 哦 ，OK 吗？那绿角 A 是空集合 ，A 且 B 呢？是什么 ？A 是空集合啊，所以 A 跟 B 的交集还是空集合，所以它的几率还是多少？再来，张国军，0会不会等于0乘 PB？ 所以有没有独立？有独立的，所以 PB 独立要抄起来。一选项蛮刁钻的啊，说有些人会卡。F 有没有问题？应该没了吧？好，然后准备咯，范例8 5颗星。范例8 5颗星哈。然后我教，我到时候会出功课给你们做。选
看哦，第一小题考什么？关键字画起来。第一小题是互斥哦，第二小题是什么？独立哦，两个完全不一样哦。第三小题是子集哦 ，A 包含在 B 里面，帮我把那个关键字画起来。第一小题是互斥，第二小题是独立，第三小题是 A 包含在 B 里面。所以已经把整个排列组合提到的东西都讲过 ，OK 啊？来，第一小题哦，那个等我去 A、B 互斥，所以请你 PA 且 B 会等于多少？回答我吧。互斥哦，不要给我乱看哦。找不到对不对？好像在第二面，讲义的第二面。如果你忘记互斥的话，你翻回去第二面还是第三面？有没有填过那个空格？好吗？A 且 B 哪一段？空气。空气的，所以它的几率就多少？零。来看看这边，帮我写一下，好，就等于零。OK 啊？那怎么算？它给我 PA 或 B， 事实上就会等于 PA 加 PB 减掉 PA 且 B， 所以这个就等于零，擦掉。好，然后 A 或 B 等于多少 ？A 或 B 是1/2，PA 是多少？3/8，然后再加 PB， 所以 PB 算出来就很简单了。PB 算出来就是1/8，来抄起来，第一小题。段考会搞混哦，段考前要把互斥跟独立理清哦。OK 啊。OK 啊。然后我们看第二小题 ，A、B 独立。所以 PA 且 B 会等于多少？PA 乘 PB 哦。那 PA 题目已经跟我讲了 ，PA 是多少 ？PA 是3/8，所以这个会等于3/8的 PB。那我把这个抄起来。你看我问题哈，考试的时候拜托一定要看清楚哦，一定要看清楚哦，不然会有些人会搞混。OK 啦。下礼拜教就是你上次问的那个什么电池那边，还有那种走路问题要什么运动率那个应该很简单吧？有吗？应该蛮简单，然后还有教那个算术题、零数集的零数那个标准差应该教不到，好，标准差你们教到了吗？教到，所以标准差也教不到，好，对吧？所以下礼拜那应该都还蛮简单，是吧？好，来，接下来啊，第二小题哦 ，A、B 独立的话 ，PA 且 B 就等于 PA 乘 PB， 所以就3/3PB，OK 吗？那现在来了，一样套到这个条件 ，PA 或 B， 这个可以不用写了，直接列式子就好，会等于 PA 加 PB 减掉 PA 且 B， 然后把数据套进去，这个是1/2，PA 是3/8加 PB， 注意哦。后面这个 PA 乘 PB， 我们刚才算出来是这个带过来，所以就减掉3/8的 PB。那你们帮我算一下，好，中国帮我报一下答案。PB 算出来是多少？过程我就忽略哦，因为计算的也没什么。好，算对了。来第三小题啊，直接抄答案就好了，好不好？这个计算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啦。第一小题擦掉吧。第三小题他说 A 是 B 的部分集合就是子集，所以外面是谁，里面是谁？谁在外面，谁在里面啊？
我画这个图了，谁给我看？大的是谁，小的是谁？好，答案就出来了。A 是 B 的部分集合，就是 A 是 B 的子集。哦，所以那个动机外面是谁？里面是 A。好，那所以来啊，那我经常回答 A 或 B，所以事实上就等于谁 ？A 跟 B 的连集，它事实上就是谁？那个 A 或 B， 只要有了就算。所以 A 或 B 事实上就是谁？是 A 还是 B？ 没有 B 哦，是就是 B， 对吧？所以答案就完全不用算，就是1/2，就这样子而已啊。OK 啊，好，然后范例9开始找人上来上面做咯，因为这个都很简单嘛。建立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范例9。哪一个 ？B。啊 ，A 或 B 啊 ？A 不是橘色这一个。B 不是绿色这一个，A 或 B 就是只要有一种颜色就算了，那所以答案就是哪一个？不就是 B 吗？对吧？A 或 B 不是题目给我讲说1/2，那所以答案 B 会等于1/2。那个范例9只有第一小题有算式哦，2、3、4都没有算式的啊。相比现在上面说，然后你把这边擦掉。只有第一小题有算式哦，第二小题没有算式哦，好，会有一个概念，那个概念你把它学起来就完全没有算式，完全没有算式。答案好，先自己算快点，不要多看白板。第一小题非常简单哦，没有算式哦。第一小题刚好就是我们上面那一题的第二小题的东西，先做第一小题哈。独立事件哦，它已经说独立了哦，所以 PA 且 B 就会等于 PA 乘 PB， 所以会等于几个 PB？ 会等于1/2的 PB， 帮我写一下哈。我还是写一下哈，因为下面都是吗？我给到哈。因为 A、B 独立哈，我黑色这个先写一下哈。所以 PA 且 B 会等于 PA， 先抄起来哈，刚才那一题了哈，然后会等于1/2的什么 PB 对不对？先把黑色这写起来。跟范例8的第二小题的解法一模一样。它是给我 PA 或 B。你先看范例8的第二小题怎么算，它就怎么算，一模一样的题目。或是你先帮我列 PA 或 B 的公式是什么？会等于什么？错，谁在跟你 PA 乘 PB？A 或 B。你看范例8那一个吗？居然就有卡住。那你看范例8，所以你这个也错了。这个是PA 且，这个是且，如果你这个要改一下。这是且，你们好的话可以继续说第二小题、第三小题、第四小题。那注意哦。你要帮我写 PA 或 B 会等于 PA 加 PB 减 PA 减 B 减，那第二小题要啥？你都还没算出来就给我跳第二小题。然后这个，要不然就这个黑色。
然后就可以算出来。这有什么 ？P_a 是1/2啊。A 或 B 是2/3，这里是2/3。OK， 然后帮我算算看，目前都对哈。对了，跟我1/3，一条 ，OK， 对，可以2、3、4交给我好了，因为他没有算4啊。我看中国人认真算，他4上他完全没有算4。好吗？算出来，第一小题的答案是1/3哦 ，P_b 等于1/3。那我为什么讲2、3、4没有算4？等下你看我做，你就知道。所以到时候等下后面那题也是要用这种解法做。然后这个都是我们刚才有讲过的性质，今天我准备要说喽，准备要说喽，好了吗？OK， 好，来，还有看下第二小题。一开始先跟我说 A、B 独立。A、B 独立的话 ，A 会不会受到 B 的影响？不会，所以 P_a 啊 B 实际上就是什么？就 P_a， 所以 P_a 就到2/3。第二小题没有算式了，这是考概念哦。OK 吗？来，第三小题。算出来是这样，所以真的算是刚好2/3，还是也可以用算？可以用算的，用算的也是1/2，哦，是吧？那你用算的就比较麻烦。来，接下来哦，我们刚才有没有填过空格 ？A、B 独立的话 ，B' 跟 A 会不会独立？会哦。B' 跟 A 也是独立哦。所以 P_b' A 事实上就是 P_b'， 所以就多少 ？P_b 我们刚刚算多少？1/3，所以这个叫多少？2/3，没有算式哦，全部考概念而已。来，接下来啊、第4小题哦，我们刚才有讲过 ，A 跟 B 独立的话 ，A' 跟 B' 会不会独立？所以这个事实上就等于 P_a 嘛。A 是多少？2/3，所以这个也是2/3。然后要注意哦，只有第一小题有算式，2、3、4都是考独立的那个性质，知道？要记起来。所以等一下后面的题目也是要用这个性质去算哦。你不要再给我像一直练用算的，知道？验证啊，对，也是啊。下面，来啊，范例10哦，哈，张国勋。红色这里要写一下。好，擦掉了吗？范例10可能也会用到这个性质哦。你用这个性质算就很快，啊，如果你要慢慢列就会算是可以算，但是会算比较久一点。来，同学那个难题啊，如果我不会做，我等下给个提示。